A2141的一个机器啊，16寸的 MacBook Pro。这个机器也是全新的，就电池坏掉了啊。看一下它电池的一个参数，全员负荷容量还有8708，就是这个新的容量就是这么多啊。但是循环一次建议维修。这边也是提示建议维修，电池不能充电啊，拔掉电源，机器立马就会关机。看到吗？这个机器确实是100%全新的，因为它包装啊什么的都在。我们来维修一下这个电池啊。一般的机器电池超过3个月不充电，可能就会被这个锁死。苹果的可能会长一点，像这种机器可能有的都放了几年啊，也不知道是出于什么原因，全新的没有开封，好像售后也不给管。因为我碰到一个客户，他说他去售后问问，售后好像不管这个问题。按理解应该是就是以什么时候开这个激活，什么时候算这个质保日期啊，但为什么售后不管？可能有他们的政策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它这个里面真正的全新的啊，一滴灰都没有。这个维修电池我就不给大家卖关子了啊，不要再问我是教你怎么修，这不是简单的教的问题啊，这个需要买一套设备跟软件。如果你不是专业搞这个维修的，就不可能说花几千块钱去买一套这个设备去修你一个电池啊。有的看我简单操作了几下，就因为这个东西很简单，操作是不复杂，但是需要买设备买软件啊。因为我做了一个，当然这有些工具是我们 DIY 的，像这个是我们自己做的，不是说简单就做这么一个接口就可以了。因为有这个粉丝问我，让他给他说说这个排线怎么做的，你光做这么一个排线没有任何意义的。大概10来分钟之后啊，我们接上电脑看一下电池的情况。现在它已经这个不再提示维修了啊，来看一下，但是电量还是非常低。我看这个我们的可贴电源这个4安多啊，是100%已经在给它充电了，我们可以稍微等一下，可能我们用这个设备给它充电的时间比较短啊，所以它的电量还是非常低。但是这儿显示电池已经正常了，我们再进这个电池的这个参数里面看一下，这个小苹果啊，更多信息。下面有一个系统报告，这里面能看到电池的参数啊，这儿电源循环次数1次。状态正常，我们再用这个我们的机器啊，给它充电，充一会儿看一下啊，现在已经显示充电的时间都能显示出来了，说明它已经正常可以充电了。再充个10来分钟，看一下它的电量。现在电池已经充上电了啊，我看一下多少，已经充到了16%。现在我们拔电的话，它可以正常给机器供电的啊，没有任何问题了。这个机器电池的出厂容量是8790毫安啊，看一下这个电池上的这个，然后再看一下它机器现在里面的8790啊，基本上是原容量，一点损耗都没有。这样我们就非常完美的修好了这个原厂原电，救活了这一台全新的16寸 Pro 机器啊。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啊，感谢大家的关注。